么我妈，你为什么今天那么早回来了？妈的，以前都八点，然后现在在那吵。啊？但为什么会被击退啊？为什么在空中干我被我的那个击杀效果卡到？我的击杀效，妈的，谁换的啦？我装的不是那跳，我怎么被扫把了啦？妈的击杀，妈的扫把这就卡了，那我就没有选这个，我怎么还会变这个啦？大小，还有 bitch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很少会有技术型主播出现。为什么？啊、不是啊，你要拍技术影片，有时候你那个你要真的很强啊啊！可是你知道也知道 Baywatch 中文圈几乎都小学生。知道就好，不用讲出来，因为你也是。